来啊。 你不是走了吗？我要是走了，你刚刚就被那帮白痴烧死了。谢良辰、谢香，你脑子里面装的是什么？水吗？你说过。 这是你和你母亲最后一张照片。我本来已经要走了。 我本来已经决定把你让给他了，现在我反悔了。谢翔，这是你自找的。你听好了，我爱你，谁也阻止不了我。我父亲不行，沈君山不行，你也不行。 亲爱的香香，早上好。暖壶里有热水，不要用凉水哦，会肚子痛的。爱你的燕真，牙膏已经挤好了，再分开一会儿就想你，想念你的燕真。 皮鞋已经打好油了，我是不是很棒？是不是个完美的丈夫人选？期待得到你肯定的胭脂。小松怎么眼眶有点青啊？有吗？是，没事儿。梁晨，梁晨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。
快点。梁晨，你咋才来啊？啊，我起晚了，我先去打饭。哎呀，我给你打了，快过来。顾远晨，你不是说你饿了才点两份的吗？你以为我是你啊？快过来啊！我自己打。过来。哎呀，打好了你就过来吧。过来。来吧，来吧。过来吧。快点。来。筷子都给你洗好，来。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哎，这么粗重的活怎么能交给你呢？我来包，我自己包就行。没事儿，我最喜欢包鸡蛋了。冠振，你帮我也包了。哎，别说那么多了，赶紧的，洗白，赶紧，赶紧洗白吧，去去去，来来来，快继续。哎，什么声音啊？啥音乐啊？走，看看去。走走走，看看去，看看去，看看去。什么东西啊？等会儿。哎，顾燕真弹的。哎，你们看，顾燕真弹的。燕真，你干嘛呢？燕真，弹得不错嘛，再来一曲。今天只弹一曲，要献给一个特别重要的人。特别的人，特别的人是谁？是谁啊？这还看不出来吗？喏，人家屈大小姐来喽。曲满婷，大明星，曲大姐，大明星，曲大姐，曲大姐。谢良辰，生日快乐！我妈她什么都不会，但她喜欢过生日，一过生日就买乐器。在我们家，生日快乐就是我爱你的意思。你懂我